向经济学员的第一步，过三关。你干什么呀？你给我，让我来划桨。你把水舀出去，我们两个合作才能通过这一关的。看呐，又出其不意解决问题胜出了。大部分学生都会忘了要在规定时间通过，一心想着互相竞争、互相妨碍，最后被淘汰。他们怎么会？真正的竞争是互相帮助。宣布结果，39号韩夏天，41号李润一都合格。自我介绍有点晚了，我叫夏天，你叫李润一对不对？认识你很高兴。你是韩夏天，谢谢你帮了我，但是别高兴得太早了，我以后会还你的。当然了，前提就是你能通过剩下的考验。我当然能通过了。以后我们学校见吧，哈，我们做好朋友好不好？呀哈，最后一关了。好了，现在在场的各位都已经顺利的过了两关，只要通过剩下的最后一关，大家就被 MBA 学校录取了。31号南陆毅，37号江多多入场。你是干什么呢？快呀！啊，奇怪，准考证不见了，刚刚还在的。那就是不合格喽，回家吧。哎，有谁见过我的准考证？31号南陆一。老师，我的准考证丢了，我能不能进去啊？不行，去找，那是规定。怎么办？男子汉就算是地球毁灭也不能哭的。哎，我帮你找。哎，真的？知道了，走，跟上。哦，走喽。呀哈哈，哇哈，耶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你叫什么名字？陆毅，蓝陆毅。陆毅把准考证给丢了，所以我们要找到那个才能进入最后一关。那个门叫什么来着？我们要进到那个门里去找。啊，因为丢了准考证就不合格。啊，嘿，啊，哪有这样的事情啊！你这个笨蛋傻瓜！啊啊啊啊啊啊！开关在哪儿啊？好像在那儿。我来找一找，没有，完了！别着急，还剩下智慧之门呢，肯定在那儿的，去看看。哦，老师，如果在考试结束前还没有回来的话，那会怎么样啊？MBA 学校是有着悠久历史和传统的学校，所以学校规则十分严格，在规定时间内回不来的话，就是不合格。下一个41号李润一，52号多摩和入场。老师，我想最后一个考试可以吗？这里面也没有。没关系，我们再找找看，肯定能找到的。不，没关系，这么找了还是没办法，连参加 NBA 入学考试都。你为什么想进 NBA 学校？有意思吗？帅又派头了。那你呢？因为和我妈妈约定好了。快走吧，因为准考证丢了就不合格，这也不像话了。刚刚考试前不就说了吗？准考证要是丢了的话，就是不合格。什么话呀？我们去找老师说说。走。哎哎，再不入场的话，就是不合格。是。老师，
逃证，可是陆毅也想进 NBA 学校啊，所以能不能也让他来参加最后的考试呢？老师，找不到准考证，是不合格。南陆毅，你快回家去吧。怎么能这样啊？就因为丢了准考证就不合格吗？NBA 学校是有着悠久历史和传统的经济学校，守则和纪律十分重要。如果那些比学生重要的话，那我也不考了。再把准考证看得比学生更重要的学校，还能学到什么呀？走吧，陆毅，回家去。哪有这么丢人的学校？韩夏天，小心你说的话。那么，也让我参加最后的考试吧。最后一关是心灵之门，在心灵之门请回答下列问题：学习经济的理由是什么？世界上的资源有限，但是需要资源的人口在日益增多，所以最需要的是在有限的费用下发挥最大的效果，用最少的费用取得最大的效果，所以要学经济。学习经济的理由就是为了创造一个智慧的世界，怎样做才更有智慧，做出更合理的选择呢？经济学就是传授这种智慧的学问。41号李润一，39号韩夏天回答正确，两个人都合格了。呀哈！真心祝贺你们！原来这就是最后的问题，我好奇了半天呢。为什么？你觉得为什么要学习经济呢？既然好奇，也来回答看看。我希望我妈妈能再笑起来就好了。为了能让世界上的人们都笑起来，我是为了这个学习经济。经济学者是孝心吗？怎么会让人笑呢？优秀的经济学者不是让人们都变成有钱人，我觉得应该是让所有人都感到幸福。我妈妈现在因为没有钱很可怜，我想多学点经济知识，让所有像我妈妈那样的人都得到幸福，所以我是为了分享幸福才来学习经济知识的。陆毅说的话很对，经济不是随着书动的，应该是围着人运转，经济的主体是人。对，要想让人动起来，就要先让他们的心动起来，那就要让他们变得幸福才行啊，这就是学经济的意义哦。考试结束了，请大家都清场。我是 NBA 学校的安德校长，真心祝贺大家考试合格。祝贺你，祝贺你，祝贺你。路易的准考证呢，被我捡到了，所以路易也合格了。就像你在心灵之门那里所说的一样，你会为了成为优秀的经济学者而努力的吧？因为太无聊了，所以开个玩笑。你这个怪老头，知不知道我们有多么辛苦啊？别这样，陆毅祝贺你，谢谢。真心祝贺大家进入 NBA 学校，各位现在都是令人骄傲的 NBA 学校的学生了。入学仪式定在明天上午，希望大家都能参加，一个人也不能少。再次祝贺你们！世界正
许答案不会仅仅只有一个。我会为你像爸爸一样，成为堂堂正正出色的男人。直到我会自己努力站起来，战胜生活的一切困难，让你为我而感到自豪。这一切充满信心。